这边还是有很多这种房子，已经都没有人居住了，前面都是一些破败的房子，也没有拆卸。大家好，我是马之一。我今天来到位于本州跟九州的交界处，山口县的下关市。下关这个地方自古以来就是日本跟朝鲜半岛渡轮来往的地区。过去和大阪港呢，也是朝鲜人士来到日本非常重要的一个闸口。因为这里距离釜山港就只有短短的120公里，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从下关车站走出来，后面就有一条商店街，上面就写着釜山门。这边就是他们商店街的一些店铺，但是看起来感觉并不是这么的热闹，有点萧条的感觉。下关市是位于日本山口县的一座城市。自古以来，这里就被称为赤剑关，也称为马关。这个地方正是历史中著名马关条约的签署地。自1950年起，开始往返朝鲜的定期航班官府联络船在这边起航，使得下关港为日本前往朝鲜半岛和中国大陆的主要航线之一。由于在陆上和海上的交通都具备了重要的地位，在战时期间，关门海峡沿岸的地区又被称为下关要塞，在战略上扮演了关键的角色。路上都有像这种，感觉是以前这种朝鲜风格的装饰，它上面写说跟下关友好的姐妹都市，像是青岛，但我感觉这一区的商店街有点那种阴暗的感觉，就比较一点萧条破败的样貌，因为就卖很多的一些烧肉啊，或者是一些这种泡菜的店，商店街的布告栏。但感觉已经都没有人整理的样子。这条商店街其实它有一个名字叫做 Green Mall 修店街。那这个商店街我们刚刚看过来，感觉就是跟日本传统的那种街区不太像，很有这种过去朝鲜风格的样貌。其实这条商店街在以前呢，它也是一个黑市。在1945年，当时日本战败投降之后啊，因为当时的物资很多都是配给制度的。所以有一些人呢，他们会在这边开启一些黑市做一些买卖，而这些黑市通常都是在交通枢纽比较重要方便的地方。那从车站走过来这边约20分钟，等一下我们就会前往到一个社区叫做大坪。听说过往这个社区呢被称为粪窟村，那为什么这个地方会被称作这种好像听起来非常不雅的一个名称呢？等一下我就会慢慢跟大家诉说这边过往的故事。空屋待住的店，这一排只剩下一间店在营业，后面的话整条全部都是铁门这样子拉下来。说到下关市这个地方，其实它是过往到现今啊日本最多在日朝鲜人他居住的一个地区，这个就要关系到过去1910年当时日韩合并的历史。其实大阪也是一样，当时1910年日韩合并之后呢，在朝鲜半岛来到日本这边居住的在日朝鲜人人数高达200万人。在1910年至1945年期间，日本将朝鲜作为殖民地进行统治。这段时期的背景可以追溯到日俄战争后的浦茨茅斯条约，日本和俄国商议对中国东北与朝鲜半岛的重新瓜分。为了掌握朝鲜半岛的外交、军事等事务，日本派遣伊藤博文作为统监前往朝鲜。到了1907年时，日本已实质掌握了朝鲜半岛的政权。然而朝鲜民间也开始积极抵抗这一统治，纷纷爆发许多反日运动。1909年，伊藤博文在满洲的哈尔滨车站遭到朝鲜独立运动家安重根的暗杀身亡。这一事件给日本对朝鲜的统治带来了转折。在1910年8月，日本以武力为背景通过了日韩合并条约，将朝鲜并入日本的殖民地版图，废除大韩帝国国号，改称朝鲜，并设立了总督府，由现役军官担任总督。日本对朝鲜半岛的统治一直延续到战后投降，长达约35年。
对面有一个朝鲜会馆，这一栋它有写一些这种，如果你有什么一些问题啊，你可以来这个会馆找一些人可能商谈之类的。这个房子感觉没有人住，我看它那个窗户里面啊全部都长满了树叶，这边的人越来越少了，真的一个人都没有。这两旁感觉应该是有一些店，因为它两旁有很多的住宅，然后他们一楼下面就是有那种商铺的店，但是商铺没有开就算了，上面的住宅好像连人都没有居住。日本战败投降之后，其实在日本的在日朝鲜人他们也很想赶快回到自己的祖国，但是祖国才刚解放之后啊，就马上面临到的就是韩战啊，南北韩呢发生了内战，所以当时在日本的这些在日朝鲜人呢，他们就担心这个朝鲜半岛当时的政治啊或者经济的局势非常的紧张，所以他们就犹豫说到底要不要回去这样子。加上当时的下关港那边的港口呢，听说有布下非常多的水雷跟炸弹，所以从下关到釜山之间的轮船呢，在移动的时候啊，可能会有这个危险性，很多人就不敢搭。下关市民中心，而当时的在日朝鲜人还有一个很大的原因是他们经济也不是这么的好，所以从下关到釜山之间的船运的船票呢，其实他们也负担不起，所以他们就干脆留在日本这边，一部分他们就留在九州啊，其他像去关东去关西都有。所以久而久之呢，在日本的各地他们就聚集一个部落，他们自己组成了一个社区。而当时在福冈这个地方放弃回国的人呢，他们就留在这个大平，久而久之当地就发展成为一个朝鲜社区。据统计啊，在昭和初期16万人口的下关市呢，有10%啊都是朝鲜人。在日朝鲜人在过去历史上一直以来都是在日本被歧视的一个种族的族群，所以当时他们在这边的房子啊，还有一些他们居住的地方盖了很多临时的小木屋，但是这些小木屋到现今的社会还残存着，当然里面很大的一部分都没有住人了，会衍生出一个问题，就是说可能他们之前盖的这块地的地权并不是属于他们的，可能是政府的，像是在河岸旁边，所以就会发生一个叫做不法占据地这个问题出现。也就是说他们可能之后第二代第三代祖先留下来的房子呢，到现今呢变成一个非法的占据地。而现在来到的这个大平地区啊，根据过去的考证，当地居住的环境是极其的恶劣，这里呢听说当时也是有一些黑帮统治的一个地区，所以对日本来讲呢，这边算是一个法外之地，据说连警察都进不来。这边还是有很多这种房子已经都没有人居住了，前面都是一些破败的房子，也没有拆卸，就一栋一栋竖立在这个地方。大平地区指的是现今下关市的神田町和东神田町周边地带，这里曾经为朝鲜半岛移民到本州下关的定居地，过去当地曾新建了许多简陋的藏屋，相传当时这个地区的生活环境极其恶劣，那时居民的住所几乎没有正常的卫生设施，而附近猪舍所排出来的污物更是时而流入他们的住家，散发出浓烈的恶臭，因此这个地区又被戏称为通咕噜通内，直译即是粪窟村。这个名字深深地刻印在当地的历史记忆中，叙述着那段过往人们的居住经历。我现在来到他们当地的一个公园，就是这个神田公园。这个神田公园呢，就是过往大平这边的火葬场地区。
但现在你说它这个公园，其实它已经变成一个杂草丛生的一片荒地。过去在这里，因为居住的很多都是在日朝鲜人嘛，所以在这里的火葬场呢，他们举办的也是朝鲜式的葬礼。朝鲜式的葬礼，它又被称作三日葬，它葬礼会维持三天呢就结束了，跟台湾的这种头七的习俗完全不一样。基本上第一天就是联系各地做准备，然后第二天守灵，第三天就是告别式了。因为三天非常的快，所以在守灵的时候呢，会有很多亲朋好友也会一起过来。那他们守灵很累嘛，他们为了可以集中他们的精神跟注意力，所以他们会在守灵的期间呢，就是可能打打牌啊，或者喝喝酒。对台湾人来说的话啊，在葬礼期间你还打牌，然后还喝酒，感觉非常不是很好，就不太正经的感觉。但其实这个在韩国文化当中，它有非常深远的历史。在过往传统朝鲜的葬礼习俗上啊，村民大家就会聚起来，可能会一起唱唱歌啊，或是讲一些比较有趣的事情，借此可以安慰这个往生者他们的家属。比起这种安安静静的葬礼呢，他们更喜欢这种人来人往、热热闹闹的感觉，这样子让往生者一个人才不会孤单，借此可以得到一些慰藉。所以这个跟台湾还是比较不一样，台湾相对来讲是比较这种沉重啊，还有慎重的感觉。虽然过去那个火葬场它已经变成了一个公园、一个草地，但是每次来到这种地方呢，心里不免有一点毛毛的，不知道什么样的感觉。像我刚刚在那边拍片的时候，风很大，一直吹，一直吹 ，NG 了好几次了。但是我闻到一股有点那种烧焦的味道，不知道哪里传来的。这里的房子整个完全破败了。长满了杂草。我们刚看到的那个朝鲜学校啊，其实它就是在日本的这种外国人的学校。但是这个朝鲜学校跟在日本的韩国学校是不一样，这个就是过去韩战爆发之后呢，划分成两个国家，它过去一些历史的因素呢，导致过去这些原本在日本的朝鲜学校，他们立场就出现分歧了。日本战败投降之后呢，在这边的在日朝鲜呢，他们才开始慢慢有了属于自己他们的教育系统。所以后面一段期间呢，开始各地出现非常多的朝鲜学校。那这些朝鲜学校在后面啊，被日本的社会还有政府呢，就感觉好像是有点在反日教育的感觉。日本当时战后被美军接管，所以这个来就是爆发韩战，所以日本更成为了当时美军在对抗北朝鲜非常重要的一个中转站。所以某方面当时在日本的 GHQ 呢，它也有打压当时在日本生活的这些在日朝鲜人，就对他们的生活啊或是教育啊进行一个控管。那为了就是防止说可能有些人呢会提供这个给北朝鲜一些资金啊，或者是当时在日本国内的间谍情报。所以种种许多复杂的因素呢，导致两种民族的这种情景到现在其实还是没有办法很百分之百的化开。这条商店街中文叫做绿盟商店街，它用一个很这种过往朝鲜风格的牌楼